我喜欢你。顾南征，你给我醒醒！你刚刚说什么？你说你喜欢我是真的吗？我告诉你，你要再这么说的话，我会当真的。周建清，你给我清醒一点！他只是喝醉了，说不定连你人都没认清呢。这不能代表什么。我没喝醉，我说我喜欢你。我喜欢。苏建清。朱建清，你说什么？我听不见。去过我们家附近那个广场，明天下午七点在那里等我。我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跟你说。喂。喂，顾南州，我到了，你在哪儿呢？我在你身后。我没看到啊，你人呢？你往前走。顾南州，你又在搞什么花样？继续往前走。没事吧？你把我叫到这儿来，就是为了这个？这就是个意外。意外？遥控器都在你手上，你告诉我要怎么意外？你别着凉了。哎呦，我不要！
尝尝。这家牛排特别好吃，我今天特意要的五分熟。怎么样？好吃。我们露营的那个晚上，我会负责的。你要怎么负责？我你说。要不再喝一杯？好，我陪你喝吧。现在能说了吗？好像还差点。说呀！